台北市刑大调查有嫌犯对越南行水路走私毒品来到台湾，结果伊讲呢，把这个毒品带伫咧山区，甚至是公园去做影片，传互要买毒品的人，叫伊来遮乌毒品。即摆呢，嫌犯有掠到16个嫌犯查扣各种的毒品。地勤警察弄门摕盾牌戒备，攻入去卖毒的所在。调查半年外，发动12届搜查，掠16个人到案，查扣市值上亿的毒品，也有重证物摆归岛面，有各种的大麻制品、毒邮票、4盒仔等。警方查出毒贩仔专程拢无实际见过面接触，就完成交易。他们分别在双北地区、桃竹苗、台中、彰化、高雄等地，透过藏宝埋宝的方式制造断点。也是有。伫新竹苗栗较热贴的山区，用手挖出几落地大麻，拢是海运走私来台。专案小组调查4例的假地啊，造成卖毒集团透过伫台湾的渔港，将毒运去山顶先抬起来，搁换正侪所在，到尾大胆带伫市区的公园，全台湾拢有。大家毒品买卖拢靠 Telegram 协谈，嫌犯翕台毒地点的影片，互买主家己去提货。双北市有真侪公园，像讲光复简易公园、海港公园，甚至有囡仔伫佚佗的塔城公园，拢有带毒品。其中台北市公园处回应，伫案发地点加强巡查，若发现各样，拢会随通报警方。就是会觉得不安全，感觉这边好像很多这样的交易，大家都不敢过来。我不觉得这会造成一般民众治安上面或是人身安全的问题，因为那是他们自己交易。捕获集团靠真秘密的通讯软体，用加密货币伫买卖，就连交会都无见面，用科技来辅助，相对查达到2年的时间，即马才去互人掌着。面对多元的卖毒手段，后续要安怎有效打击，嘛考验执法单位。记者采访报道。